在国际天灾联合不断，即马联合国难民署就来表示讲，到今年9月底，全球因为战争、迫害、甲暴力等等的因素，拢总有1亿外的人是有路无厝的。那准讲，咱要甲即个以下冲突搁算入去，可能就要加140万人。 全球每73人中就有1个人药剂失当。根据联合国难民署发表年中调查报告，全球药剂失当的人数可能超过1亿7400万人。乌克兰的战争、苏丹公国民主共和国、甲缅甸的冲突，还有索马利亚的干旱、大水、甲无安全局势，阿富汗长期人道危机，甚至最近才发生的大地震，拢是这项数据创纪录的主要原因。بچه‌ها کو ما پای نمی‌سرای اینا که وجود می‌کردن اینو جواب باخ بقول بازی می‌کردن. أنا لما درتان عشان أجحج يال ديل. يالي ديل عندهم غدة 2 ديل. ممنوعين بأكل. 那即马全球高度关注加沙走廊的人道危机，随时可能爆发性及扩大的冲突，恐惊有更较侪无辜的生命奉牺牲。Risks bringing grave instability to a region already plagued by tensions, if not addressed courageously, spells doom for world peace. 部分人权倡议者讲，以色列将展开地平入侵，佮伫顶礼拜呼吁百姓撤离加沙北部，其实可能构成局部转移的战争罪。专家表示，未来合法攻击的警告甲威胁存在微妙界线。国际人道法实际上要求攻击部队伫可能的情况向平民发出攻击的警告。比较之下，威胁是当一个国家直接甲百姓讲，要发动非法攻击，无将平民考虑入去所进行的 欺骗攻击，当国际社会无了解决，也是防止新冲突，都会造成无依无靠甲苦难。公司新闻吴连编译。